秋天桂花开我山啊，野地啊秀才咱上难。这蕊的桂花我定袂慢啊，板当阮厝是插药班。强怕人分你负心汉，有意情我是心不安。若被抛弃我后悔慢，迄个山花不怕上玉板。我的永远是爱花蕊哦，唯愿甘袂记的相思。秋香生情将秋桂，逼着该怒逼啊灰哦。愿当初的是永远牢记，阮愿当初情永不移。阮了有情，袂有意，用声啊，当天连理记，连理记。连一个也无选着。华安啊，你衫裤是安怎，哪会破甲呢？啊，都变有人，华安的衫哦，是去互迄个比利甲揪破的啦。为什么？为什么甲伊掠破伊的衫裤？都遐个比利，逐个拢足喜欢华安啦，逐个拢叫华安着爱甲伊选啦，揪过来揪过去，毋则会甲华安哦，安尼有甲揪甲无手软啦。夫人啊，你看卖哩，实在好笑，好笑啊！华安，咋？我府中的查某囝，最少也有40外位，敢讲你连一个都无介意？变太师爷啊，外府的查某囝也无全部到位啊。花瓶，知，府中的查某囝敢拢无到位是？太师爷，有啊，拢嘛全部到位，互华安挑选。哪有咧？有一小部分无够啊。花瓶，知。是倒一位无来？禀太师，除了吼侍候老夫人，这4位春夏秋冬，伊外村的拢嘛到位。公公婆婆，这素香是适合宝贝，哪会用去互华安挑选嘞？公公婆婆，华安就将袂新的华府，伊做代志真认真，而且教导2位少爷功课日日有成。公公既然要华安伫咧秘鲁的中间挑选一位妻媳，当然伺候婆婆这4位也是秘鲁啊。夫人，你看只有。老爷，你既然有言在先，当然是袂用的食言啊。安尼好，华安，在。你赶紧去改换衣裳，到庭院听候。多谢太师爷。华安选了是安怎哈？我阿爸敢唔答应讲，迄素香拢要挑选。太师爷讲吼，叫华安去庭院等，可能是会叫素香去互伊选。哈！
去了了，咱两个兄弟也无望啊！你捌去甲爸讲？行。老爸，无意思，无人安尼啦。啊，这四个吼是咧伺候阮啊尔安尼，免哪用去叫迄路财啊花安选。都是讲嘛，伫伫小块路财要娶一个某，凊彩查某干一个送伊就好，啊，都安尼小弟代做。无你个代志，唔准你插嘴。免哪用个无插的啦。无若要去，无嘛讲叫春香，啊，搁有下香，啊，甲东香，因去就好，迄秋香免去啦。都是讲，敢若讲，秋香啊会用得过，规矩叫我做事都好啊，你得。什么？你想着娶秋香？你配去无？我少爷呢？对，老爸，阮大个配袂起，若要配相当嘛，着我规气嫁互我的。拢甲我点。好。点甲我娶入心。无用，你啥物啊？出来！何人？敢讲你甘素香来叫华安？老爷，华安既然要选素香为妻室，伊只是要选一个啊。何况华安是咱华府的人，素香其中是伊若来嫁，同款嘛是住在咱华府内面，有缘会用咧伺候我，应该还佫较袂离开我。对，我险啊就叫袂记。夫人讲得真对，安尼好，你赶紧命素香西装打扮，到庭院叫华安挑选。素香，在连恁去西装打扮，通我去庭院，互华安挑选。你是安怎那无要去西装打扮？夫人，我无想要去。无爱去，是安怎？我无爱嫁，我咧伺候老夫人你一世人啊。这是老爷之命，袂用咧无去啊。其实咯，我甲老爷早就有意要将你许配互华安。夫人，我毋甘离开你啊。哦，莫非你是无介意华安啊？素香要由华安挑选，嘛无拄拄讲会去选着你呀。夫人，也毋过伊的。哎呀，安怎？你早就知影讲华安一定会去选着你啊？好了，莫阁讲啊，你紧去西装打扮啊。
春香啊，要将花送，请你转送迄个有缘人哦。夏天的好花啊，正新鲜，敢是甲阮有的了缘。下乡有意要来将花献，问阮你可愿是采的好莲？可怜的结白哦，不了定，下乡有意，迄个将心啊。原来的红树啊，比看恁还无去攀家人啊。我暗暗欢喜，在心内。春夏秋冬是并头排呀，春养夏养是我无爱，刷的就是秋香啊，你要送花来哦。也冬天为牛，腊梅香，阮含羞送花啊，情意重。阮问拢你敢是迄个道情种？请将意义来有的평평。东乡啊，这个梅花开放，在东归不惊霜打煞纷飞的。不言两岸雕栏相对，花不休，采的冬梅啊。秋天桂花开我山啊，伊呀比呀秀才咱上难。这类的桂花我定有的慢啊，板凳阮厝是插了板。阮强拍拢阮的负心汉，有意情我是心不安。若被抛弃我后悔万，迄个山花有卡上玉板。我的永远是爱花蕊哦，唯愿甘会记的相思戏。秋香生情将秋桂，碧桥该落碧啊灰哦。愿农厝的是永远落去，阮愿农厝情永不移。阮了伊有情，袂有伊，阳声啊，当地的你的年纪。
秋香。这是天生一对。感谢太师，华安，你实在真有眼光。多谢太师呀。今仔日就互恁两个人完婚拜堂。感谢太师。你宽啊！你，这叫做投降切药吧？你真是该切落。